在同江跨境电子商务产业园施工现场，福远口岸选址坐标，福远经开区项目现场，佳木斯国家农高区科创中心选址现场。网帖详细了解了项目规划、产业园区布局、招商引资项目建设等情况。他强调，要牢牢把握国家深入实施创新驱动发展战略的契机，围绕农业强省、农业强国的内涵和特征，真正给农业插上科技的翅膀，持续发掘潜能，叠加资源，放大优势，聚焦功能定位，强化科技创新，加强科研创新，集聚科创人才，加速成果转化，以创新驱动发展擦亮农高区名片。要聚焦项目建设，强化产业支撑，围绕现代农业、对俄开放等特色优势，做大主导产业，做优新兴产业，做活开放合作，全力抓好项目谋划，真正谋划一批投资额大、贡献率高的国家战略性项目，加快建成一大批强基础、蓄势能、力长远的重大基础设施项目，助力县域经济高质量发展，